大家好，我是盖里啊。我不是发动态说最近王老师比较忙嘛，因为他工作上有一个项目，然后今天刚好是完美结束的一天，所以呢今天作为一个合格的老公得给他一点惊喜嘛。今天我专门订了一家情侣酒店，不是什么别的意思啊，浪漫嘛。当然咱们也不能搞这种单纯的浪漫，单纯的浪漫怎么说就没有意思了嘛，对不对？这个地方呢，对吧，情侣酒店嘛，就得有个主题。我要的这个主题呢就是比较温柔点的啊， Hello Kitty 主题。给大家看一看这个情侣酒店嘛，我相信大部分人也没有住过情侣酒店，我也没有住过。这卫生间啊，二楼其实就有一张床一张桌子，这个是蜡烛啊，这是玫瑰花瓣，这是一堆巧克力啥的，不能做啊，全倒着放啊，能亮的那种玫瑰花。没钱买香槟啊，只能买这种最便宜的起泡酒。还有一个这个鬼畜的鱼面具啊，也是一会儿我下王宁沃的。还有一个这张小耳条有什么用呢，我给大家看一下啊。小心你身边那个男人不是你的男朋友，远离他。我们又用什么方法把这些东西连在一起呢？先安排这个蓝牙音响放这儿，然后藏一下半夜的敲门声。OK 啊 ，perfect。有惊喜啊，请进。祭祀。吃饭没？没吃。没吃饭要不要吃点啥呀？不想吃。吃巧克力呢？还是喝酒呢？酒吗？但真的每一样都是我爱吃的。说着说着我要躺了，我累吐了，给我拿个拖鞋来，快！你歇着，我去，你要拿拖鞋是吧？有人敲门啊？有吗？我听到有人敲门。我咋不听到啊？累出幻听来了。你先不许躺，我没躺呢，你别躺。啊，你先躺，你先。情侣酒店，惊不惊喜，意不意外？哎，等会儿，我先把这收完。来，推下去。哎，这个好可爱啊，跟那个房子一样。我下去拿拖鞋，我只顾着给你拿。喝水吧，我去给你拿水。听到啥了？你点外卖了是吧？我点啥外卖了？有人敲门。我咋没听到呢？你傻逼吧，敲门。你是不是有点神经病啊你？有人吗？没人吧？刚开没人。是没人啊，没人敲门啊。有人啊？没有啊。有人吗？你是不是有啥幻觉？我怎么能拍屁呢？不是你妈有神经病，我得拍下来记录一下啊。上去吧，明明没人，你干啥呢？还不服气，本来就没人嘛。就是有人，你快下去看。好，我去看 OK。 就是有人，绝对没人。我跟你说有人我跟你进了。没人呀，只有一张字条在地上。不会有人在恶作剧吧？你走开，你走开，你去洗澡，去洗澡去了。干嘛？你怎么突然对我态度变化那么大？没的呀。是不是纸条上面写了什么？啥也没写。你疯了？我先洗个澡，行吧？给我个机会。我就问你，这上面写的是不是对的？你身边那个男人不是你的男朋友，是老公。你是不是到时候应该改说法了？呸！也呸！你本来就该叫我老公了呀。到底是谁？没人敲门啊？你是不是又产生了什么幻觉？出外面怎么敲门？我怎么会干那种事儿呢？傻！哎，我听到了，我听到敲门声，我下去给他开门。别吓！我听到了。啥？你给我留神。看人敲多急呀、啊！人敲多急了。当一船沉入海底。哥们，就是你给老子加班到凌晨的惊喜，什么玩意儿？你的破脑袋充电！哎呦，长得真有个性啊，这个鱼。能不能干点正事儿？睡觉行吗？好不容易进个情侣酒店，你就睡觉了呀？来酒店不睡觉，我干啥？聊天。